1000以内也就够了。穿不正怎么办啊？我教你穿直。首先你要了解怎么样才是穿直了，怎么才能穿直，你就知道，你就学会了。哎，在烤肠的中心位置穿，然后穿。哎，好了，一个辣一个番茄。一个辣，一个怎么着？2个辣的看。2个辣的了，哈哈，行。好，顾客要辣的，刷酱撒香辣撒料。快点人呢！妈妈。好嘞。来，穿的时候咱们一定要看看烤肠竹签一条水平线，看着直了再穿，穿到顶头，竹签的尖要穿在烤肠的中间。好嘞。没穿在中间没关系，你抽出来重新穿一下，穿中间为止，明白了吧？这就是穿直了，起步中间，尾部中间，是不是就是直的？对不对？少搁一点辣就行。啊，微辣2个都是。啊，好的。然后去皮改花刀，用弯刀啊，平挨着淀粉肠改的薄一点，改2面。然后炸烤肠，炸烤肠就是多放油，轻放油，保证烤盘里的油满满的油炸，然后炸4分钟，全部金黄色就熟了，记着翻面。对，用一个炉子一个烤盘就可以了。我的伞是2.6米的，2.6米的伞。对，面筋也是炸好了再刷酱撒料，跟烤肠操作一样。你看，你觉得咸，有的人觉得淡呢，怎么办呢？你觉得咸你就少放点儿，然后有人觉得淡你就多放点儿，对不对？刷酱只是刷1层就行啊，不用刷的太多。我在小区门口摆摊儿，我在河北石家庄，今天下雨呢，比较冷啊，所以我穿的比较厚。好了，2个都是微辣哈，好，顾客要微辣，咱就刷酱，然后撒五香撒料。我为什么用撒料罐撒？就是咱们刷了酱，再撒料就少撒点就行了，不用撒的太多。不刷酱的话，我都是多撒点料。好嘞。这撒料啊，一个是五香不辣的，一个是香辣的啊，2种，你得需要2种。顾客要五香味儿，刷酱撒五香；顾客要香辣，刷酱撒香辣。刷酱怎么弄啊？刷酱用的小黄车9号链接第1个选项，泼热油搅拌即可。把这个料倒到刷酱盘里，然后泼热油，烤肠流出来的油倒进去，
油跟粉2:1搭配，油多一点，粉少一点啊，直接搅拌就行，就这么简单。它里边的配料：辣椒、大豆、盐、味精、芝麻糖、花生、孜然、鸡精、香杏、菜籽油，啥都有，不用放任何调料了，直接买上这个料，泼热油搅拌即可。刷上这个酱，会让烤肠面筋更香。小盒儿啊，小黄车9号链接是这个了，那个气罐没货了，我这儿显示有呀，我这儿显示有，没关系，你去抖音商城搜卡式炉小气罐，谁家能买谁家，都是一样的，通用的。咱们竹签儿松动呀，烤肠裂呀，缩水呀，都是因为你第一步、第二步没做好，去穿签穿直，改花刀改开花，明白了吧？就不会松动裂呀、缩水啊这些问题了。去多练练啊。没关系，你去那个抖音商城搜啊，谁家能发货，谁家显示有货，你就买谁家的，都是通用的。好啦，摆摊卖烤肠，穿签改花刀炸烤肠学会了吧？然后用的工具：烤肠2号链接烤肠100克，一箱120根，卖3块一个，5块2根，利润是一半。竹签3号链接33.0的规格，然后弯刀橱窗买如果小黄车挂不了链接了，橱窗买弯刀。然后咱们炸烤肠用的炉子6号链接、7号链接气罐、8号链接烤盘。然后油的话用自己家的油就行，大豆油什么花生油、菜籽油都可以。等你生意稳定了，再买那种大桶的大豆油，我用的大豆油。气罐小黄车7号链接气罐250克这个是那个多的气罐，有220克、250克的，我这250克大容量的，29块9 8瓶，用2个小时左右可以炸60-70根烤肠，5块钱2根，利润是一半好啦，摆摊卖烤肠这边给你们讲完了，接下来就是做口味打包。做口味用哪些调料，用哪些工具，然后怎么做口味，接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的口味有5香不辣、香辣辣、番茄沙拉甜的。用的调料，第一个刷酱提香的9号链接第一个选项，泼热油搅拌即可。然后撒料10号链接5香香辣撒料，用的烧烤料里边有芝麻、孜然、花生各种调味料搭配而成比较好吃，比那种纯孜然、纯五香、纯辣椒面好吃。然后还有就是小朋友喜欢吃的番茄沙拉甜酱，番茄酸甜口味沙拉甜的11号链接。好，咱们的调料准备好了，接下来准备装调料的工具。12号链接刷酱盘有盖子，13号链接刷子3寸的，14号链接撒料罐，15号链接挤酱片350毫升，还可以当挤油片。对，气罐、炉子、烤盘都是分开买，都是统一规格，都是搭配着用。刷的是香辣酱，刷的是9号链接是那个油炸串串调味料咱们泼热油做的刷酱，香辣酱。在河北石家庄我在小区门口摆摊儿。好啦，摆摊卖烤肠咱们的调料准备好了，装调料的工具也有了，接下来教大家做口味。
口味有五香、香辣、番茄、沙拉。然后顾客要五香的啊，不要辣，直接撒五香撒料。顾客要辣，刷酱撒五香撒料。顾客要香辣，刷酱撒香辣撒料。顾客要番茄挤番茄酱，顾客要沙拉挤沙拉酱。就是顾客要什么味儿，放什么料。顾客只要吃辣，咱就刷酱再撒料，明白了吧？如果在哪儿，在桥西区啊，车管所这边，桥西区车管所。好啦，摆摊卖烤肠第4步做口味都学会了吧？然后最后一步打包，要几个呀？那个，要番茄味的。要几个呀？有2个。嗯，好嘞。好，他要番茄，你呢5香的吧。？5香要辣吗？不要。好嘞，好的。好，你看顾客要5香的，不要辣，咱就直接撒5香。啊，顾客要5香，我会问问他要不要辣，他说他不要辣，直接撒5香。顾客要辣，我就刷酱撒5香。然后顾客要番茄啊，他另一根要番茄，咱们有挤番茄酱。好，接下来给大家实操啊。然后最后一步打包啊，第一个是咱们的纸袋，放2个烤肠，好嘞。一个沙拉，一个。好嘞。孜然要辣吗？啊，好的。它是沙拉孜然，咱们就挤沙拉酱。纸袋是装5香香辣口味，然后是16号链接中号的，可以装2根。烤4分钟啊，4分钟。咱们25度以下啊，那个面筋。啊，好嘞，行。25度以下啊，咱们的面筋就用袋子啊，我用的保鲜袋啊带出来的面筋。等25度以上，天热了，你就用保温箱，里边放上冰袋，把面筋带出来，反正不要让它受热就好了。接气罐怎么弄？我这滑不成，不是难减凉啊。行。对，大火4分钟。给他1个呗就。去吧，你去吧。去吧，你说妈妈等着给我拿烤肠呢。接气罐怎么弄啊？你可以私信我，我把那个接气罐的教程发给你。那你问问他吃。别问了。别问了。怎么安装？你可以私信我啊，我现在没法给你说啊，其实很简单，我没有那些东西，不能给你操作。快好了啊，再有1分钟，给你炸脆。好，一个5香。番茄，用塑料袋吗？还